2008年12月，郑州郭爽因故意杀人罪被执行死刑。临行路上，郭爽停下脚步，询问记者：“小他5岁，刚满20岁的男友，他的同谋王子健，判决结果究竟如何？”记者告诉他，王子健的判决由死刑改判为死缓时，他喜极而泣。2005年，郭爽大学毕业，学习护理专业的他，毕业后以临时工身份进入郑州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实习。为了能留下来，郭爽工作极为认真仔细。方某是郭爽的上司，曾在同济大学读博士，还有留美工作经验，是高学历医学人才。2006年，郭爽参加了方某的生日派对。方某在酒后将醉酒的郭爽带回家中，并强行与其发生性关系。方某诱骗郭爽长期与自己保持性关系，可让其顺利转正成为正式工，但方某并没有履行承诺。郭爽在通过资格证考试之后依旧是临时工，且被调离了之前的工作岗位。当郭爽醒悟一切都是骗局时，愤怒不已，并将此事告知比自己小5岁的男友王子健。2006年，二人将方某杀害，押赴刑场，交付执行。你刚才问什么？问王子健了吗？为什么第一反应要问他的结果？就像你昨天说的，希望他们留下来，你如愿了，他留下来了。真的？为什么会那么高兴？他判了缓刑。